秋芳华弹指间，清秋之上切割切强大的灵力，大罗宗的气运和红莲魔宗的感觉完全不一样。晚点再感慨吧，现在该走了，今天还有几个地方要去。好的师父。恭送人王。师父，他们真是客气呢。接下来要去的宗门也可能会出现刚刚的情况，获得这些人的承认是成为人皇的必经之路，你会遇到更多的困难，更强的敌人，为师不能替你把所有事情都解决。千帆明白，我会努力不让师父丢脸的。你一开始是有些狼狈，不过后来的表现很不错。谢谢师父。道长，好久不见。得益于有了大罗宗的铺垫，各大正道门派也陆续承认我新任人皇的身份，让我和师父能在短短一天之内便得到了四大宗门的灵脉气运。今日吸收的四座灵脉气运，再加上道医衍生经，想必千帆突破境界不是难事。在人皇遗迹随手拿的东西是时候给他了，接下来只要等他突破灵魄境便是。居然如此轻易就突破灵魄境，师父的独门功法和气运加持果然厉害。顺利突破了。徒儿已经突破到灵魄境了。神魄内敛，光华凝实，是完美的灵魄，你做得不错。那些闪闪发光的是？为师想了想，你老是用灵力礼枪也不是个事儿，是时候将这两样东西传给你了。师父终于要传我武器还有新功法了吗？这是人皇枪和枪点。师父，这枪是人皇留下的吧？当时我怎么没发现？你的首要任务是获得人皇传承，其他不必理会，为师也只是随意挑了件还过得去的带走，留着你境界足够时候使用。接下来为师给你三天时间，你好好结合道义衍生经、枪点还有九龙黄金路，稳固好自己灵魄境的修为。三天后要去的气运地脉，将会有一场战斗等着你。战斗？为师教过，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西河事已了结，现在还剩一处需要你亲自解决。师父您指的白玉京？这场战斗与大罗宗的考验不同，可能会有凶险，但为师依然不会出手。千帆明白，这是属于轩辕皇朝九公主与人皇的战斗，是属于我自己的战斗。恭迎人皇。你们这是做什么？之前白玉京受奸人蒙蔽，得罪了人皇大人，全因沈某有眼无珠。如今人皇大人已得各大宗门承认，望大人能给白玉京一个机会。从今往后，白玉京必奉人皇为尊，为大人效犬马之劳，特此奉上我幽夜山的宗门气运，望人皇大人不计小人过，网开一面。上面有灵力波动，和气运相似，不像有诈，但这种莫名的违和感，虚实真假为师无法教你，只能靠你自行判断了。人皇，你还是太年轻了，
白玉京可是传承数百年以暗杀闻名的宗门，杀手的宿命非死即生，绝无投降可言。这以幽野山气运炼制的断魂散，本来是为那个道士备的，用来对付一个小人皇，哼，可惜了。这断魂烟只要吸入一点，全身灵力都会被封锁，对付这个小人皇确实有些大材小用了。罢了，把他身上承载的气运之力夺过来，以其为人质，到时候即便那个道人再强，也只能受制于我们。什么？这枪的威力！公子，怎么会这样？明明中了断魂烟，不可能！不好！从来没想过要收服你们，复仇才是我的目的。从今往后，白玉京将不复存在。从今往后，白玉京将不复存在。不复存在，是我小瞧你了，齐千帆。这就是我白玉京的气运了，你不是想要吗？那就来拿吧！啊！这暴涨的灵力！杀死五儿，毁我宗门，齐千帆，拿命来！这灵力强度已经不是归藏境。嚯！我不会让你喘气的。可恶，这突然暴涨的力量必须拉开距离，不能和他硬碰硬。燃灵术横扫千军。齐千帆，你就这点程度吗？不能再耗下去，必须速战速决。那就让你见识一下师父教我的风清玉雷符。天雷！啊！齐千帆，我会在地狱等你。那你就去地狱，慢慢排队吧。好了，接下来只要回收气运。哦呀哦呀，你就是新一代人皇吗？这气息，你。不是沈寒，沈寒，你说的是这个躯壳？我还要谢谢你的雷击灭了他的神魂，否则要完全夺舍这副躯壳，还需要花点时间。你到底是谁？看在你帮了我的份上，就大发慈悲告诉你吧。吾乃幽夜山气运修炼千年所化。你是？气运，没错，幽夜山气运就是本尊，无名千山幽夜。那个，我是来拿走这白玉京的气运的。如果你就是气运本身的话，总感觉有点难办呀。这愣头青好像没搞清楚状况，哼，杀他简直易如反掌。难办，那就别办了。去。不错嘛，再来。可恶，他好像脑子坏了，看不出这气运男孩是什么境界。但只要是气运，说不定临破境就想来夺取我。不自量力，不知道你身上其他气运藏起来味道如何，我很期待。哼，想得美。哦，原来人皇喜欢玩投掷武器呀、啊！可恶，没能击穿他的护盾。刚好，我也喜欢杀人于千里。试试这个，小丫头。哼，
再躲也是没用的，你不过被我玩弄于股掌而已。可恶，根本近不了身，无法做出有效反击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倒是挺能跑的。疼啊，糟了，劝你不要挣扎了，越是挣扎便越是痛苦。好了，接下来就让我好好品尝你身上的气运吧。哈哈哈哈哈哈。